面几种都可以啊，可以一起那个来做。那这里的话呢，上面部分格式背景的部分，格式背景第一个要设定什么？边界要都为零，上边界跟左边界为零，所以在进阶里面可以找得到。接下来的话呢，背景啊，背景的颜色呢哈，6个 F 其实说白色，那白色等于就不用设定哈。再来的话呢，背景的音乐的话就是这个地方。在一般里面有个背景音乐，你就找到 music 里面，然后就可以找到，OK，把它确定就好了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框架固定，高度固定，不可调整及无卷动轴，那就是在框架这个地方有个叫框架内容，框架内容的地方，点下去以后的话呢，卷动轴可不可以调整这个地方，打勾取消，因为它不可以调整，然后呢，卷动轴要不要显示呢？永远不检查，就是说它无卷动轴，就是这个地方做调整。好了以后的话，按确定。那高度固定，我看一下这地方，高度固定，固定的话显示框线，这里应该要显示框，因为它没有说不显示框线，所以这地方的话，这个跟这个调整就好了，按一个确定就好。那高度的话。好，这里按确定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它要是设计一个所谓的这个，跑马灯的方式，方向由右到左呈现，由右边到左边，跑过去，呈现什么呢？欢迎。所以呢，这地方需要打字，欢迎什么呢？来到舒曼的电子相簿。旅游网，然后逗点，本网站由我的旅游影像记录介绍耶，然后惊叹号。在这里的话，相簿，舒曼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输入完毕之后，把它选取，插入什么呢？Web 元件有没有？跑马灯，按完成，完成以后的话，由右到左，所以是向左才对嘛，然后有没有其他规定？字的大小哦，这里的话呢，确定，不过特别注意在确定以前呢。要把这个地方还要再做成所谓的标楷体然后颜色的话呢是红色的，而且要垂直至中对齐，这个红色的，应该是红，因为 FF0000 就红色的，而且要垂直至中，这是水平的那垂直至中对齐的话，这地方特别注意说，它这个字要刚好在框框的垂直至中对齐的话，那我们在设定的时候呢这记得就是说，可以从框架内容去做一个设定记得应该是在这个网页的框架。这个地方我再确认一下，它因为它这个地方是垂直，跑马灯里面的垂直至中，我看，高度，这边也不用调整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按确定就可以，因为他说在那个跑马灯里面做垂直的至中对齐的话，应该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。好了以后的话呢，这样就完成了这个。title 的部分，那我想说这个地方应该要小一点点，因为它给我们的空间好像感觉上面是比较小一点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看这个 menu 的部分menu 部分里面呢，它要求呢制作一个什么呢？12:1的所以这里的话背景其实就不用管它，因为就本来就白色。再来插入一个表格，这个表格要几栏几列呢？12列有没有然后一栏。设立一栏，接下来的话框线大小为零，所以你就按这个地方有没有水平至中对齐，所以对齐方式请找到有一个叫至中
反正你就按照这个题目一直做下来就对了，按一个确定，这样就出现一个表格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制作一个什么呢？舒曼的旅游相簿图片，档名为这个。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做好了，因为这一题最困难就在这里。然后呢，第一列插入这个图档，这个我们先跳过去，替代显示文字。那再来我们看第二列就插入什么呢？第二列在这里，第二列的话呢就是插入 images 里面的0206，所以呢0206把它加进来，放在第二列里面。然后呢它的大小保持比例打勾取消，宽跟高都120，本来就120，所以不用动它。再来的话呢第四列部分呢插入这个数0501.0501B， 所以找到这个档案的话呢拖拉到哪里呢？第四列的地方，在这里。然后呢替代显示文字，点两下，一般这边有个文字，输入金门逍遥游，金门逍遥游然后呢当滑鼠移过的时候呢要换成这个档，所以呢我们怎么当滑鼠移过，所以这个地方点一下，有没有在检视工具里面会有个 DHTML 效果，这边可以做设定点它一下之后的话呢，当滑鼠移过，有没有？然后呢选择一种效果，就是交换图片，交换哪一种图片呢？这边就会出现一个选择图片，你再去选择在 Images 里面呢会有一个图档叫做0501R 的这个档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可以预览看一下有没有移过去就会换一张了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就完成了这个第五列的地方就是02一样，这个地方拖拉过来，那一样就是怎么样呢？替代显示文字，点两下，一般，然后与这个文字地方的话呢叫做卡六到马祖，卡六，什么叫卡六啊？然后一样按确定。好，那一样就是交换图片，所以这个地方你们等一下自己做好了那再来的话，这个第六列的话呢就是0503B 拖拉过来，一样点两下替代显示文字，你们自己再做好了。再来在第七列就是这个0504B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就是第八，第八的话就是这个是0505B 再来这个先拉过来一些，然后再来就是第八列，再来就是第十列的话就是在下面这个设计画面有点太拥挤了，我先把这个先拿掉一下好了。好，那再来就是下面这里第八列这个应该是05，这个应该第八，第十的话呢就是第五的这个地方，第八列的地方除了说要交换图片之外呢还要怎么样呢移动到那个 Album 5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图还要再做一个右键超连接，连接到 Album 5这个网页并且呢要在 Main 的框架中显示，所以必须要在这边显示按一个确定就好了。那刚刚还有一题在 Album 2的地方，在应该是这一个吧卡六到这个地方，卡六到马祖这个地方也是按右键超连接，连接到 Album 2，目标框架也一样是在 main 框架里面，所以这一题只有两个有超连接只有两个。然后在第十列的话呢输入这个应检的日期，就是2008/MM 的话今天10月01这样子
然后大小 size 为2，所以选取之后的话，大小 size 为2，好，然后再来的话就是，粗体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星系明体不用动嘛，哈，颜色的话红色，因为RGB 嘛，哈，那水平适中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完成了这个日期的部分。再来的话呢，第12列，这个有点麻烦，因为刚好我的画面。这个我先再把这个先拿掉一下了。啊，那在下面的地方的话，第十二列啊，第十二列的地方呢，我再来的话就是要这个也先拿掉了。第十二列的地方哦，要输入怎么样？插入一张图0507这一张图啊，然后把它拖拉过来。这一张图呢哈，也是一样水平置中，所以你就把它置中。好，把它置中，置中之后的话呢，并把它设定超连接这个地方，超连接的地方 index 找到 index 哈 index， 然后呢，目标框架为 tab 就是整页的意思，好 tab 这个地方按确定，好，然后这个地方按确定就可以了，置中我在这个吧哈，把它置中一下，啊，因为。好了以后的话呢，那就完成了这个menu 的部分就完成。其他是不是水平置中，这些好像也都要置中，所以把它选取起来，有没有一次通通都置中好了，这样就全部置中了。好了以后的话呢，我们再继续来看这个main 的部分啊。main 的部分背景一样也是白色的，然后呢它这个地方呢将图片05010511到0509做影像合成，存成0511啊，那图片高度如完成的这个图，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哈，他要的这个影像合成的话哈，有没有影像合成？所以要做好几张的影像合成啊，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好了哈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哈，就也是一样，所以这地方的话呢，图的部分我们等一下一起看好了哈。所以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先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